自超级偶像六冠军出身的歌手李子森，他的森声呼唤巡回演唱会最终场7月8、9日将在台中登场，二场除邀荧幕女友杜心田助阵，还有天王天后当嘉宾。不过开唱接连赔钱，他接受 TVBS 新闻网专访苦笑说，反正办演唱会也不是为了赚钱，是要回馈粉丝，为了满足所有粉丝朋友，台中场应该也是会赔钱。李子森靠着我爱冰冰秀人气爆棚，和杜心田组成荧幕 CP 对唱，更是被瘦婆妈喜爱，屡屡为节目创下收视佳绩。不少粉丝希望两人假戏真做，但他笑说，凑 CP 是观众的理想啦。前阵子被曝离婚的他，自从恢复单身后就对感情没想法，重心都放在演艺事业以及副业品牌。但有粉丝太入戏，曾寄信给他，里面放了一对金戒指，希望他拿着金戒指跟杜心田求婚，让他吓了一大跳，最后更请金饰店把戒指融了。他也难忘曾有粉丝跑到他家，对着他的家人问了许多奇怪问题，让他相当无奈，呼吁粉丝理性追星。他2022年推出专辑《歌森》，翻唱天后江蕙、二姐的《你这忍耐》、黄飞、风裂哭、苏芮、花若离枝等经典歌曲，其中《你这忍耐》摆脱苦情唱法，以日系摇滚风格呈现。拍摄 MV 时，他喝到八分醉入境，展现邪痞不羁的形象。他表示这首歌改得非常热闹，虽然评价很两极，但他很喜欢，很希望可以给二姐听听看，却又怕是老王卖瓜。不过日前第34届金曲奖公布入围名单，可惜全数杠归。经纪人事前曾向李子森打预防针，指出今年竞争者非常强劲，得知无缘入围后，李子森心情低落好几天，毕竟当时收歌改编花了许多心力，最终也只能释怀，叹说尽力了，觉得可惜。但好消息是同门师姐黄飞将角逐台语歌后，他笑说还好师姐入围，这样就够了。近几年随着直播行业发展的越来越好，不但涌现出很多网红，就连明星也纷纷加入销售各种商品，以此当作副业。只是在直播时难免会出现意外，如果是讲话失误这种倒没什么大问题，无非是影响当下的流量而已，而出现安全问题则要严重不少了。李子森近几年也开通了直播卖产品，结果有次直播却突然冒出火花，一度吓坏在场观众。此前李子森开直播推销茶树精油香凝皂时，为了证明是全精油制作，现场拿起点火工具直接对着肥皂烧，没想到火花突然大爆，还差点烧到头发。刚开始打开点火工具时还神情难掩紧张地笑了一下，随后第一次要烧时没有成功，第二次调整点火工具再烧，火花突然大爆，让他吓到差点手软，重新调整火力才成功。实验结束后他惊慌大喊，刚刚吓到腿软，超可怕。问及原因，他表示自己也不知道为什么火会突然变那么大。回想出道经历，出生于1992年4月8日的他，本名李艺生，为选秀节目超级偶像第六届的总冠军。前两年发行单曲一发千军，李子森特地赶赴韩国拍摄新歌 MV， 还有黄飞、王瑞霞等人一起游韩，这也是他首次去韩国。说到吃东西的话题，他说自己从不吃辣，但同行的师姐黄飞却非常爱吃，还一起黄飞某次引诱自己吃超辣炸鸡，他吃过一口后当场直冒冷汗，接着又肚子痛，随后只能疯狂喝水，直到一小时后身体才逐渐舒缓。并透露黄飞是他人生中的恩人，因刚出道时是黄飞主动邀他合唱甜甜甜，之后在金曲奖颁奖典礼上他还担当黄飞的护花使者，一起走金曲红地毯。这些经历也让他感慨地说，人生有几次能走红毯，谢谢飞姐的照顾。如今已经马上迎来30岁的李子森，2011年从超级偶像六校际争霸赛夺下冠军，经历念书当兵等，直到2015年才签约盛俊娱乐，当起黄飞、秀兰、玛雅的师弟。他过去苦等不到发片机会，演艺工作也不稳定，经济状况时常陷入困境，主要依靠接乐器演奏为生。如今在师姐们的帮忙下，他时常跟着黄飞、王瑞霞到处去作秀商演，
收入稳定许多，而在私下他们也拥有好感情。黄飞还打趣说，等李子森红了，还要靠他带大家进内地市场。李子森则表示，之后有一点成绩一定会好好报答飞姐。为了鼓励同门师弟李子森不爱上节目的黄飞曾经硬着头皮上阵，而且还带他到其他的区表演，更大方分享自己的酬劳，可以说是一位非常讲义气的前辈。黄飞说，带着后辈自己的表现也会比较稳，因为自己是姐姐不能漏气。李子森也感激地说出他暖心的一面，称第一次跟飞姐见面时，他就把好几万块的监听耳麦送给自己，真的很会照顾人。两人除了一同登台演出，也曾合作过甜美的歌曲。黄飞当年发行新专辑《双生花》的时候，第一波主打歌就邀请了李子森合作演唱复古风格的甜蜜情歌《甜甜甜》。虽然两人是分开录的音，但黄飞一听完李子森的部分，马上就亲自打电话指导应该怎么唱，让他感到受宠若惊。而拍音乐短片时，两人还曾因连续上工40多小时，相当疲惫之下，在片场有如游魂一般。此外，李子森之前为了推出个人首张新专辑，筹备了足足2年时间。不过因常在活动上表演，鲜少进录音室，当时经验不足的他还曾被制作人大骂是在唱军歌。加上当时跟经纪人有点摩擦，对方还向他说，你觉得我会害你吗？当下他内心觉得自己很没用，一度忍不住落泪，不过也让他在音乐路上更加努力。闯荡歌坛快10年，近期李子森的人气越来越高，加上手头经营的副业，俨然就是个小老板。但鲜为人知的是，他曾经也有不少的艰苦经历。爱唱歌也很会唱的他，从小便学国乐，主修笛子，辅修箫，1995年还曾获得全台学生类的最高荣耀教育奖。此前在直播叫卖时和粉丝互动，意外透露自己曾经为了赚钱就连丧事的场合也会接。不过后来经纪人考量工作时间的安排，尤其是丧事大多要清晨就工作，会影响之后其他工作的体力，所以就希望他暂时先不接。但很有生意头脑的他，就算接下演奏的工作也不忘一石二鸟，还是在家中和哥哥一起经营青草茶品牌。在瘟疫期间，演艺工作全面停摆，但靠着经营副业护肤品牌，李子森维持生计并不难。而且热心公益的他，还和合伙人以及经纪公司一起买了1000斤白米，据悉花了近3万元。他表示，瘟疫期间有许多弱势团体都已经缺粮了，所以以森之清的名义捐赠了1000斤的白米给嘉义的众普教养院，希望教养院的院生也能安然度过瘟疫。他还通过经纪人表示，品牌受到很多粉丝的喜爱，但取之于社会用之于社会，希望为弱势团体尽一点微薄心意。并说，瘟疫期间大家都不好过，能帮多少是多少，虽然金额不多，但还是希望大家一起熬过瘟疫。经纪人也透露，他常邀朋友一起捐款做公益，有时虽然调侃自己都快穷死了，但还是会默默行善，认为虽然只捐了几千元，但都是心意。而家中开羊肉炉店的他，之前因为夏天处在歇业中，而他的青草茶副业却随着天气变热，销量也逐渐上升。加上护肤品牌产品持续推陈出新，在瘟疫期间销售状况逆势看涨。此外，他还表示，在粉丝敲完许愿及市场调查下，并将推出舒缓贴布和滚珠瓶。但他苦笑说，还是最希望瘟疫赶紧退散，毕竟那时他商演、我爱冰冰秀、露营等工作就被取消近30个，推估少赚6位数。在此情况下，他只能在平台上开直播，以自弹自唱的方式和粉丝互动。不过有次开直播时，因为唱得太嗨，耳机越开越大声，结果耳机爆掉，有粉丝得知后甚至私讯表示要赞助他耳机，不过最后对方好意还是被婉言拒绝了。经纪人还建议他买新的，但节俭的他笑说，送去修理后已恢复70%，还可以用。李子森虽然只是一个年轻的艺人，但思想并没有因为年龄受限，主业和副业都发展得如火如荼，而这也足以说明他是个相当有格局的人。
相信今后他的事业一定会越来越好，也希望他能保持初心，在事业意图中一步一个脚印坚持走下去，迎来更好的发展前景。